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的7月20号，星期三啊。先说一个啊，中国的一个说是女记者啊，或者说是一个什么自媒体人，你知道吗？这个说是媒体人，其实就是个搞自媒就网红吧，一个网红啊，叫曾颖啊，她那个久居日本，在日本待了很多年。然后呢，这个安倍死了之后呢，这个澎湃新闻呢，就是反正就是有病乱投医吧，满处找人去连线，然后谈谈这个事儿。因为突发情况嘛，大家都想谈谈，然后呢也不知道说什么，那么也不知道他们朋友吧，反正认识这女的，这女的在日本的好多年，就呢联系她，然后呢看她能不能说点啥，反正凑就做节目嘛，凑凑时间啊，就连线了。连线的呢，这位女士呢，反正越说这个越悲伤，越说越激动啊，最后说着说着呢就哭了。就哭了。那后来这个中国网民不就不干了，说这是怎么回事，这个如丧考妣是不是，这个反正就开始就网暴他啊。那结果昨天呢7月19号啊，他中午在日本寓所呢这个自杀啊，但是没有死啊，不用担心啊，还好没有死啊。这个他的一个朋友啊叫作家陈岚，在自己的微博上呢发布了这个曾颖的这个遗书。陈岚说这个曾颖，如果你能看到的话，求求你了，不要把世界让给那些不值得的坏人啊，这个亲爱的，不值得。过去的这一段时间呢，就又是呢这个云开雾散啊。我觉得就是说大家有点就现在就是过于黑白分明了啊。这个事儿其实还最好是我个人认为，我不知道陈岚能不能看这期节目啊。我觉得这个最好就是不要分，就是说好坏不要分黑白，因为这种事儿上一旦分好坏分黑白的话呢，就没意思了，所以这种事儿最好就不要分啊。那至于这个曾颖啊，就是说为什么就是说提到了安倍之后呢，这么这个激动啊，最后流眼泪啊，说他是什么？作为安倍高度人才计划的一个受益者，有机会去日本留学，有机会在日本实现了自己的理想和抱负。啊，说这么个意思啊，说的好像是安倍把他请去的似的，但是我觉得好像应该也不是，是吧？就是你要这么说，我还感谢奥巴马了呢，对不对？我们那个我2009年签证的时候也是奥巴马当时来中国访问，然后我记得是星期一、星期二、星期三连着停了三天，美国大使馆停三天，奥巴马来了，星期三走了，星期四第一天开门。然后奥巴马来了，说呢要引进什么中国留学生，要引进什么10万中国留学生，所以我们那天去了之后，所有的那个留学生签证几乎就全过啊。那你说我们是不是应该感谢这个奥巴马同志，是吧？所以，但我现在烦死奥巴马了，天天的，快烦死他了，你知道吗？所以，本来吧，这个曾颖这搞的呢就有点这个行为艺术。你要想起谁来了呢？你知道吗？你还记着就是前年。美国有一个叫什么弗洛伊德，然后那被警察压着脖子压死了，然后他是在明尼苏达阿波利斯，是不是？然后他们市那个市长，他来搞葬礼的时候，那市长跪在他的这棺材前面，然后痛哭流涕，然后在那哭的简直也是哭的如丧考妣，是不是？搞这种就白左的这种行为艺术啊。然后我当时我就是觉得，兄弟你哭啥呢？你妈死了，你是不是你一个市长，你在那儿，你能不能稍微就是说嘛正常一点？就是说为了选举，为了那几张选票，你至于的搞成这样吗？是不是？这个选票有这么难拉票吗？是不是？然后这曾颖呢也是这样子啊。那我觉得基本上呢搞了一个行为艺术。其实这个事儿呢，就他一开始哭的时候，我就看到了这个新闻呢，我就觉得就不值一提，我都不想说这个新闻。那最后人大姐呢来个自杀。就有些人呢，就是说真的逼到你前些日子那个谁不也是要搞自焚？你还记得吗？那东北那哥们儿叫什么来着？郑国成是不是要自焚？你说就是说你本来你就不想提这些事儿，但是你说呢这个自杀那个要自焚，就弄得你好像你要不提一下吧，有点就不合适了，你知道吧？人家就是说闹出这么大一事儿来，是不是？就是说你不说点啥呢，都不好了，你假装看不见的，有点好像这个就不太那什么，你知道吧？所以呢，我们也就说吧。说说呢，然后呢，其实我是真的不理解，我觉得哭什么呀？你说你这弗洛伊德死了，你干你什么事儿呢？我都不明白了，你知道吗？当然你说你这个在网上这个什么要这个喝酒啊庆祝的这些也是不也是这人也是不好，是不是？这的确是不好，心眼不好。但是你这个痛哭流涕的，我就觉得你这是要我干嘛？你懂我意思吗？我两边我都理解不了。
所以呢，我是两边我都挨骂，这没问题，你知道吗？但是你们两边能不能也他妈要点脸？我就觉得是不是？两这个对，就是对于那些什么安倍死了要什么开瓶红酒庆祝一下的，我也是觉得能不能要点脸？对于这种痛哭流涕的呢，我也觉得能不能就是冷静冷静，是不是？然后呢，就真的这事儿呢，我就这种事儿，我是真的看不明白，我不知道在搞什么。然后呢，我就去看看他遗书吧。这个陈兰不是发他的遗书吗？看完遗书之后呢，我就都明白了。我第一次看这新闻，知道吗？看见他说他在那儿哭的时候，我就觉得这是不是有点什么病啊？你知道吗？然后我看完他遗书呢，一看呢，果然就跟我的第一反应是一样的，他就是有病，啊，是事实啊。接着说啊，曾颖啊，在朋友圈发的遗书，他这么说，曾颖说啊，他说很轻松、很平静的啊，跟大家宣布一个消息：32岁的我决定要离开了。啊，你就这第一句话。就那种风劲儿，你知道吗？就扑面而来，你懂我意思吗？就是真的说呢，2018年开始，我呢患了这个抑郁症，到了2020年呢，抑郁症呢就严重了，变成严重的这个抑郁症。到了今年呢，2022年7月开始呢，抑郁症已经让我无法支撑日常的工作和生活啊。那这个来讲呢，它就是有病，那这个是事实。那抑郁症这个病呢，其实有的人你看对什么心脏病啊。什么高血压、糖尿病啊，就比较担心，因为很多人因为这种病就死掉了，对不对？那抑郁症呢，其实致死率也挺高的，也很多人就抑郁症就死掉了。那基本上呢，就是说在美国来讲呢，抑郁症就算是精神病的一种啊，所以呢，基本上就是有精神病，你知道吗？那这种情况之下呢，我就觉得呢，也不好意思再说这什么了，你知道吗？因为如果没有精神病的话，我就觉得你是不是有精神病？但是既然他已经有精神病了，那我也不能够再说他是个精神病了，你懂？他这个就他特别绕走，特别绕嘴，但是就是这样子，你明白吗？就是说一个人如果他不承认他有精神病，他也不去看医生，他也不吃药，他实际上是有精神病的，对不对？然后做的那事儿看着就是一个妈疯子，一个精神病，对不对？但是那种时候呢，你可以说你他妈你个神经病，对不对？但是他一旦他承认了他有精神病了，你知道了吧？他也去看病了，他也吃药了的时候呢，你也不方便再说他是精神病了。你懂吧？所以呢，就这么，但是事实是呢，是个精神病，对吧？然后他说呢，我有一个呢很好的朋友啊，所以也算病友吧，我叫久病成医啊，叫苗佩佩啊，他说呢，他的朋友呢，2018年的初的时候呢去世，也是自杀了啊，自杀了，因为可能他自己，我觉得他有这种疾病，所以他认识的人呢也都是这样子的，就大家病友在一起探讨这个。探讨这种怎么去治这病吧啊。2018年是自杀了啊。他说我呢时常埋怨他，并没有呢好好的跟我告别，知道吗？你看他特别有意思，他说我并没有埋怨他的自杀，为什么要自杀？没有，我埋怨他你自杀是好的，我这个认同你，但是你自杀之前应该跟我告个别啊，好好的跟大家跟这个世界做一个告别，你知道吗 ？Say goodbye， 你知道吗？所以今天在生命的最后，知道吗？我就想。就是说呢，就是说自杀是好的，他自杀我也想自杀，但是呢，我要呢，一定要好好的跟大家呢去做一个告别，知道吗？要一个华丽的一个谢幕，啊，并且告知大家这个呢，我绝对不会改变的决定，就是你们千万别误会，我不是说告诉你们让你们来劝我改变，我不是绝对不会改变的决定啊，以便大家呢及时的和我呢进行工作上和人生计划上的交接啊。你觉得就他那个风劲儿啊，就那种你知道吗？就充斥着整个他那个遗书，你知道吗？就看着就那种，你知道吗？就怼的你一脸都是那种风气，你知道就吹出来。你我不知道，我读到这儿，你们觉得很正常吗？我是没有，我读不出一点正常来，我就觉得我的天，这大风，这大风娘们儿，你知道吗？你我要在现实生活里看着就这种疯女人，我都躲得远远的。以前我上大学的时候就有这么一个就是一个同学，后来他就是疯了之后留级了一年啊。后来那个他家长来了，就说他那个刚开始吃药，后来就好了，就觉得好了就不吃，因为说那药对身体也不好嘛。然后一停药就不行了啊，这么学校里就大闹，在班里面就闹的就简直是就是你知道吗？就大家都老师都吓坏了。你知道吗？后来家长来了就说，然后就这种，你知道吗？就是这个那个叫什么《How I Met Your Mother》里边说那 crazy eye， 你知道吗？就是真的就让你就是害怕。我在日常生活里我看着，你知道吗？这个咱们现实生活当中就这种
疯疯癫癫的，这特别多，你知道吗？你看三毛也是典型的，三毛这个自杀之前，你看看三毛自杀之前写的最后一篇文章，我的天，那个我正能量啊，我要怎么着就是什么什么，你看那个还有什么孩子自杀之前不也是吗？什么春暖花开，面朝大海，春暖花开，从今天开始要怎么着怎么着，就你知道吗？就都是这种，你知道吗？就是然后那个就是那个风劲儿真的就是扑面而来，让你看着就害怕。你知道吗？就是让你心里特别的，就是发慌，你知道吗？心里真的是发慌。有的时候说我这个情商低，我跟你说啊，这个我经常跟我老婆就说，我说你看这个人呐，怎么说呢？就是说，你看一个人，我跟我老婆为什么我们俩特别有共同语言的在这儿？就一个人过来之后，我们俩瞥一眼之后，我们俩基本上会有一个比较，就是说一致的这么一个论断。就是什么呢？我经常我就说，我说这个人呢，就跟那个蛇一样，你知道吗？比如说你在马路上看一条蛇，马路边上看一条蛇，对不对？然后呢，你就觉得这个蛇啊，我一看这蛇，哦，这蛇。然后呢，我心理上来讲，我就会对这蛇呢做一个论断，你知道吗？这个蛇。我是不懂蛇，我根本就不懂蛇。我看，当然就那种特别明显的眼镜蛇，对吧？谁都认识，是吧？一看到眼镜蛇，或者是什么响尾蛇，对不对？这都特别明显的啊。除了这种之外呢，其他的蛇呢，我看着之后呢，我也不认识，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玩意儿，对不对？但是呢，还有像蜘蛛啊、蛇这种，你在马路上你看见了，对不对？然后呢，它就是一种自然的一种常识。我一看这蛇五颜六色的，花里胡哨的，知道吗？就是反正不是红就是紫，对不对？我首先我就预估。这是一条毒蛇，你懂我意思吗？首先我就会有这个预估，我不好意思啊，我这个关一下啊。首先呢，我就会有这个预估，然后我要看见蛇呢，就是说黑的呼噜的，也不是特别起眼的，我呢可能就会猜呢，这是一条草蛇，可能是没毒的，你懂我意思吧？所以呢，他就是说看人也一样，你懂吗？有一些人，就你看一眼你就知道这人有毒。就跟那个蛇一样，还有那个蜘蛛也是，你瞥一眼你就知道，我靠，这是有毒的。你懂我意思吗？这玩意儿有毒，你就离它远一点，你懂吧？所以呢，就是说，你说有一些人被这个毒蛇咬了，如果是不小心的，那有情可原；有的他是玩蛇，你知道吗？你弄个小罐，那哇一吹，那蛇起来了，然后被蛇咬了，基本上属于活该，玩活者必自焚。还有人看见马路上有蛇，过去抓那蛇去，然后被蛇咬了死了，你知道吗？这都是就是说，按理说你看见毒蛇，你应该躲远远的。你知道吗？所以呢，你看见骗子就应该躲远点。有的那个有一些人就属于什么，知道吗？就你过来看一眼，你就觉得骗子两个字写就写在额头上。有的人你瞥一眼，就是说我有毒三个字就写在额头上，你懂吗？就你瞥一眼你就知道是骗子。在纽约时候有一个朋友被人骗了，骗子可惨啊！他老婆也是说，哎呀，说你看这次被骗了，这个打击特别大，情绪一直这个缓不上来。我跟我老婆，我们两个都没有对他有任何一点的同情，说大实话，因为你看他认识那几块料，有一个好东西吗？那被骗了，那好几个骗子，被好几个骗子骗了，连环骗，你知道吗？我跟我老婆，我们俩对他一点同情都没有，说实在的，因为那几块料，就你光你就瞥一眼，就骗子两个字，就我是骗子这几个字就写在额头上，就跟那个纹身纹在额头上一样，然后被骗了。你懂我意思吧？那你说这怪谁呢？你为什么？我就跟我老婆我们俩也说，你说你为什么跟这帮人在一块儿，而且玩的可开，被骗之前玩的可开心了啊！哇，那高兴极了，天天的，你知道吗？那真是这个一聊聊到夜里四五点、三四点，你知道吗？简直这个，哎呦，可是看见知己了，你知道吗？然后最后被骗了，说实在的，这怪谁啊？自己没有责任嘛，对不对？你对不对？有些人，你像被郭文贵骗了，对不对？也还算有情可原。那你像郭文贵这种，对吧？这种骗子，这也是一种高级别的，是不是？你就被郭文贵骗了，我基本上觉得就同情你，是不是？但是也有看时间，2017年、2018年被郭文贵骗了，我基本上还是属于一个同情的。到现在2022年了，还被郭文贵骗，那活该，活该，没骗死你呢，骗你掐当场才好了，你知道吗？所以呢，这个问题就他在这儿哈，就是说。有的时候呢，不是你看他们就说你看子东哥，你看一堆人大家一块吃饭，人大家都能够这个特别高兴，推杯换盏，对不对？勾肩搭背，推杯换盏，为什么你就不行呢？你要明白一点，就是这个人对于你来讲是个人，一块喝酒高兴，你明白吗？但对于我来讲不一样，对于我来讲，我看一眼我就觉得眼镜蛇仨字儿写在脸上，
你觉得跟他推荐哥们儿喝酒啊，知道吗？但是你说，哎，不就虚情假意嘛，对不对？我知道他，我也知道他不好，虚情假意，但是不就大家维持一关系嘛，社会人嘛，对不对？都是，对不对？你觉得你是跟一个人在推杯换盏，虚情假意，勾肩搭背？我觉得我是跟一只眼，跟一条眼镜蛇在这儿推杯换盏，勾肩搭背。你能明白我的心情吗？不是我这个情商低，你知道吗？他有的时候他，我就是真的就是我胆小，我。你嘛，你胆大，你能跟你能对不对？你在那吹个德，眼镜蛇起来了，你们俩那还哇亲一下，对不对？你有那魄力，对不对？我胆小，你懂我意思吗？我胆小，我是一个就是说我经常说 only the paranoid survive， 你知道吗？所以呢，我是我不敢，你们可以，你懂吗？就问题在这儿了，就为什么我看见这种人之后我害怕？就我一看我老婆，我说这货有毒啊，你知道吗？这是条毒蛇，你知道吗？我老婆看完之后。也我们俩经常还是一致的，就大体上是，而且说实在，这个人呢，我跟你说，我觉得最少有一半的人是你一眼就能看出来有毒没毒的，但剩下一半那种大高级的大骗子，那真的那不容易看出来，你知道吗？而且呢，你像老毛这种，你好看吗？你不太容易看出来的，你毛泽东这种大骗子，这你一般人看得出来吗？这骗你一辈子，从头骗到尾的这种，对吧？这你要是被像老毛这种骗了，对不对？我算了，我不说什么。你懂我意思吗？但是有一些就是那真的就是骗子两个字写在额头上，你自己应该反省反省，你怎么被骗的，是不是？对吧？还有呢，就是说有的人就是说骗子两个字写额头上，有的是我有毒三个字写在额头上，有的就是神经病啊疯娘们儿就写在额头上。你瞥眼一看一疯娘们儿，你不躲远远的，你自己找倒霉嘛，不是？对不对？接着说这个，接着说这个啊。接着读他的这个遗书啊，他说，以便于大家及时和我进行工作上和人生计划上的交接，我想把人生的最后的时间过得漂亮而且呢完整，不辜负呢任何人，也不留呢任何的遗憾啊。目前呢，我比较着急的事呢是呢，我有一个呢服装公司，效益呢还不错，是今年年初我从一位呢日本老社长那里呢收购的，我把品牌和团队都一并呢收购了。啊，这群孩子是我见过对工作最有热情的孩子，他们热爱着这个服装品牌，经常的自觉加班，为了 KPI 无比努力，我甚至自愧不如，经常觉得自己拖了他们的后腿。天哪，让我先吐一会儿，真的是我，你能怪我吗？你吐不出来。我跟你说，经常我还是说那句话，就是这个《教父》里的那句话，知道吗？就是说，用一秒钟就能看清事物本质的人，和用了一辈子的时间也看不清事物本质的人，他们的人生注定就是不一样。就这遗书，就他妈疯成这个样子，就一嘴的他妈的疯话，你看不出这是个疯子和神经病来，你有病，你知道吗？这陈岚还写书，我说别写书了，你先在社会上再混混。作为一个社会观察，我觉得作家首先就是一个社会观察家，那么就这都疯成这样了，这是多长时间没吃药了？我的天，你能不能先让他吃点药再出来说话？我觉得他这是重度抑郁症急性发作的表现，你懂我意思吗？先吃点药，然后再那什么，你知道吗？就别再分好人坏人了，他能分得清吗？都疯成这样了，还分好人坏人？接着说，觉得呢自己经常呢拖了他们的后腿，也不希望呢因为我的离开让这个品牌失去了流动资金。当然也有可能人家不是啊，也有可能是吧，你们都骂我，我做个样子让你们不能再骂我了，知道吗？然后呢，我顺便呢给我的品牌再做个广告，也有可能，也许人家就是大聪明，你知道吗？这聪明到咱就理解不了了，也有这个可能性，知道吗？这小女孩32岁，然后呢就一堆的 title。知道吗？那他的就是这个 title 能写一本书，什么什么创始人，什么什么 CEO， 什么什么没什么记者，什么作家什么的，你知道吗？就是那个就是能够写一本书，你知道吗？就那个具体干过什么的话，那能写10本书了，你知道吗？就光到他的头衔就能写一本书了，拿一本书还放各种头衔。你知道吗？就能演员、作家什么这个，比如说企业家什么，反正就一堆头衔，你知道吗？就是，哎呀，天哪！我跟你说，
其实接着说啊，他说不希望呢，因为我的离开，让这个品牌呢失去呢流动资金啊，不能再抚养这群孩子了。我跟你说，我今天我要是那什么，我都是工伤。我跟你说，我录着节目我容易吗？我跟你说，真的是。我又想起来那个，我跟你说过嘛，我以前我用那茶缸子，知道吗？后来倒了点那个橙汁儿，就美国那种鲜榨橙汁儿吧，倒了点橙汁儿，然后喝，然后盖上盖了，我这搁那儿给忘了。过了几天，我想起来了，打开一看，里边都变绿色的了，我靠，扑鼻那股味道，我的妈呀，我的天哪！然后我把那茶缸子直接扔了，那茶缸子我不要了，茶缸子我扔掉了。就是我又想起那种感受来了，你知道吗？接着说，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我跟你说，真的不是我情商低，你知道吗？像这种人，你说，比如说我去了日本，有人说，哎，孙东哥，给你约个朋友，大家一块吃个饭，就这大姐来了，两句话一说，我跟你说，我真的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你知道吗？真的，我就感觉跟一条眼镜蛇在吃饭一样，你知道吗？他不是我情商低，你知道吗？我实在是太敏感，你知道吗？就隔着，他在日本，我在美国，你知道吗？我们隔着整个一个太平洋，你知道吗？我这个鸡皮疙瘩都起来了，我都害怕，你懂我意思吗？且说，他说我想把这个服装公司转售给有兴趣的朋友，效益还不错。今年秋冬的设计尤其好。大姐，你是在给你品牌做广告吗？应该能够刷新的销售的记录啊！因为有很多人支持他嘛，他们我觉得带货吧，顺便带批货啊。也希望大家呢帮忙，有兴趣的朋友呢能接手，把它好好的做下去。他说，但是呢，放心，这个品牌呢并不依托于我。团队本身就能运营得很好，对我来说当然也是一天呢，也不想等了啊，就想死想疯了啊。但是人生的遗憾呢，想尽力再少一些啊。当然呢，觉得对不起父母，所以呢，想尽自己所能为他们多留一些希望。希望大家呢能和我一样平静地接受呢我这个决定啊。我相信世上呢有灵魂，如果遇到困难，不妨呢向我祷告吧。如果我在天之灵能够听到，我会尽自己所能保护你们的。什么意思？你们别再骂我了啊！孙子骂我，你等着我啊！我跟你说，我在天之灵都不放过你。这些话倒过来听，你知道吗？所以呢，我不知道他到底是个疯子啊，还是一个你知道吗？他其实在疯和坏之间，你知道吗？这个话说的非常非常难听了，你知道吗？啊，把非常难听的话说的非常好听，这简直是。心疼的抱着我自己啊，这都是工伤啊，兄弟们，真的，心疼的抱着我胖胖的自己啊，感觉抱不过来了。最近胆割完之后变得越来越胖啊。他说，而且最后他说我这一生我过得好值得啊，我才30出头，除了我没有成家生孩子，我什么我都体会过了。我的一生在我的同龄人里边是激荡而丰富的一生，很高兴在这一年里我能认识你，感恩，再见。我的天哪！先说啊，他的这个朋友啊，这个陈兰这个作家说啊，说这个曾颖啊，他经历过两个朋友自杀身亡了，一个呢是一起录制过节目的电视节目的台湾作家呢龚玲，说前几年呢悄无声息的自杀的就走了，另一个呢是自媒体人的苗佩佩，是苗侃侃的啊，这个。好像是苗侃侃啊，说也是呢，在32岁的时候两次自杀呢都抢救回来了，但是第三次是自杀呢没抢救过来，就真的走了，好不好啊？那我就说是这样子，就是说如果有病的话，我觉得就承认自己有病，这才是一个健康的心态，你懂吗？就是说我有病，我承认，然后呢，我寻求医生的帮助，我寻求药物的治疗，然后呢多吃药。然后呢，就是精神状态好一点的时候呢，再出来。因为我跟你说，这种东西它是互相传染的，你知道吗？这种抑郁症它是互相传染的，你知道吗？它的这种文字就像一个载体，它在传播着一种东西，你知道吗？它会引起很多人的共鸣，很多人的效仿。那这种东西呢，知道吗？就是弄不好之后，都他没死，把别人害死了。别人看完觉得说太对，那我今天死了。你像这个抑郁症，他们互相。然后呢，还有一点就是说，如果你已经抑郁症了，不要再跟病友一块玩了。它跟癌症不一样，癌症是病友在一块互相激励，互相这个促进。互相提高，我们怎么战胜这个病魔？但是抑郁症患者不要在一起玩了，因为你看你们的那种疯，就是正常人是没法接受的，没法看，没法读，你懂不懂？就是说，我觉得你多接受，就是接受我这种人，我觉得你可能就不想死了，
你知道吗？而且你的世界也没有那么的美好，不要他就是他回来一个幻想里边，就觉得我们的公司是世界上最好的公司，我们的这帮孩子是世界上最好的一帮孩子，我们在一个爱的一个环境里边，我们在爱当中成长，我们是，第二天就自杀了。你懂我意思吗？真的，就第二天他肯定得自杀，因为他基本上他在用他的这种意念给自己营造一个不切实际的环境和一个不切实际的，他生在一个自己臆造出来的一个世界里边。你懂我意思吗？就是说能不能就是说吃点药，然后看看真实的世界是什么，行不行？那反正呢，他已经都这样了，然后我觉得网友们呢就不要再去这个网暴人家了，不要再说了，好不好？就是或者我觉得就是说，如果就是说我觉得我这种属于一种比较就是说良性的去劝，是吧？我觉得我说的话他能听进去的话，他能长命百岁，他能多活几年，你知道吗？像陈岚这种，你知道吗？海宝啊，肉啊，林妹妹啊，死得快，真的死得快。陈岚，你考虑考虑，要不然你也有精神病，那你们那就病一块儿去了，那就没办法，好不好？我作为一个没有精神病的一个也不能说没有精神病吧，但是我久病成医，你知道吗？我都是自己医治自己，你知道吗？多年来自己医治自己，然后呢，已经在这方面，在医治精神病这方面，我有就得天独厚的这个你这个经验，你知道吗？积累了大量的这种经验，所以呢，就是说我对你们的这种，就是说给你们开个药方吧，是不是？当然，人家曾经说都是老中医，你知道吗？谁给谁开药方啊？对不对？你看不懂我在玩什么，是不是？那样子我就不说什么了，因为你看之前那个谁嘛，那个王力宏事件的时候不也是吗？王力宏的老婆不就说咱们中国的一个大陆的那个女星跟王力宏怎么着嘛？然后这女星直接来了自杀，王力宏老婆直接就闭嘴了，你懂不懂？所以呢，就是这么个意思。那人家就自杀了，你们闭嘴吧，对不对？你们还能说人家吗？所以就这么个情况，好不好？但是我觉得他啊，我跟你说，他可能还真不是装的自杀。你懂我意思吧？你看王力宏他老婆攻击那两个，那个自杀，那是演戏，那个二话不说了，知道吧？那肯定是演戏，这个可能还真不是，因为就他的遗书就能看得出来，他的那个疯狂，他的那个疯劲儿，你知道吗？他的那个精神病就从每一个字里行间是一点点的就都渗透出来，你知道吗？所以呢，好吧，那个祝他早日康复，好不好？祝他早日康复啊！除了另外一件事啊，这个。啊，行。